接下来我们想讲的是杠铃划船。杠铃划船的话，可以练到整个背部。它有2种常见的做法。第一种难度会更大一点，因为它对于核心的要求会比较大啊，适合有训练基础的男生。OK， 然后第二种呢，相对难度会小一点点。那这2种，我先从难做的那种开始讲起啊，待会儿我会讲另外一种，好吧？2种都会讲。大家如果在听的话，你给我一个暗号，好吗？你打一个在听都可以。来，我们拿住这个把手。OK， 本来我有点困了，有点渴了，现在看大家在认真听课，我又不困了。好，我们先讲第一种做法，宽距的，对，双手握距宽一点点。那么这个握距呢，大概是杠铃杆触胸之后，你的小臂是垂直于这个杆子的，这个握距是适合你们的握距。对，量一下。那么这个握距也是卧推的握距，明白吗？卧推它和划船是2个相反的动作。所以我说嘛，你推胸你就要拉背。好，来我们自然垂下来，双脚分开，脚尖方向朝前，然后脚后跟终点的连线，和我们的胯是等宽的，这个叫与髋同宽。杠铃划船你不要站得很宽，不要站成与肩同宽了，那个太宽了，好吗？来，面朝大家，对，面朝大家。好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听完之后要练起来，好吗？来，我们吸一口气。需要把气呢均匀的吸到你的胸腔和腹腔。这个吸气呢，你千万不要想着是把肚子给鼓起来，不是这样的，这是一个误区。均匀的把气吸到这儿和这儿，然后肚子紧绷。OK， 好，然后屁股往后推，俯身向下。俯身向下呢，到最低处，我们的杆子在小腿的中段，所以你在这个位置呢，还要继续往下。再低一点点。好，感谢大家支持啊，1鞠躬。好，你要再鞠一次是吧？OK， 好，来俯身从侧面看，上身和大腿做一个折叠，然后我们的重心在足中，小腿近乎垂直地面，你会明显的感觉到大腿后侧和臀部有一根筋牵扯着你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俯身，在你背部保持挺直的这个前提下，尽可能往下俯一点点。好，俯到大概是肩和臀，肩比臀略微高一点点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一定要保持腰背挺直。然后腰背挺直的时候，这里还要有一个手掌的空间，这个叫腰曲啊，一定要在这个姿势下俯到这个位置。这是我们的初始姿势，看明白的小伙伴打个1。你必须达到这样的一个标准，你才能做划船。如果说你的腰是驼着的，是这样的，你做完之后你铁定腰酸，还容易受伤。OK， 这是错的啊，千万不要模仿这个动作。我们一定要是腰背挺直，这里往下降一点点。OK， 好，来起身。对，主要是让你休息一下啊，OK， 然后大家听的也很认真。好，来我们继续啊，干货很多，继续给大家分享。好，我们再来一次。对，还有反弓，待会儿我也讲到啊。吸气，后脑勺、上背部、尾巴骨3点一线，然后这里会有一个手掌的空间。好，我们在这里呢，杆子应该是在肩的下方，你稍微往回拉一丢丢，大概是在你的8块腹肌最上面2块的下方。然后我们往上拉的时候，手肘打开，把它拉到我们的上腹部，这是练背，是在练背啊，拉到我们的上腹部。此时我们主动的去夹我们的背部，然后你的手肘呢往2侧打开，让我们的大臂和躯干呢大约是有一个70度左右的夹角。好，身体不要晃。我们再来一次。然后有朋友说那个它这里有一个坑，会不会撅臀了啊？撅定了，撅太多了？没有，本身呢你的脊柱呢从侧面看它就是有腰曲的嘛，你的屁股就是翘的，然后你这里就会天然的往前会有一个弧度，所以没有，好吗？来俯身，需要夹背的，需要夹你的上背。好，来3、2、1走，俯身。对，好，来从侧面给大家看一下，再低一点可以吗？对，再低一点，就是俯身到最低处时，让我们的肩略微高于臀。如果说
你腹部到这么低的时候，你觉得大腿后侧的那个筋扯的就非常不舒服了，那么你稍微往上来一点点，让你保持舒服，在这位置，好，往上拉，夹背往上拉，杠铃感是近乎于直上直下，直上直下 ，OK， 好，可以起身啊，我讲解清楚了，我现在回答一下大家的问题啊。今天发现你们特别认真听，有朋友说那个脚和肩是一样宽吗？不是的啊，我们的占距呢是与髋同宽，应该是和我们的胯这两侧，你们摸一下啊，胯两侧有2块硬硬的骨头啊，这个是我们的这个髂骨的位置啊，应该是和这里是等宽的啊。如果你站得特别宽的话，就不是那么的舒服，应该是与髋同宽，好吗？好，看一下。大家的提问，直上直下是练背，是的啊。屈膝要屈多少？屈膝的重心在足中，从侧面看，小腿近乎垂直于地面，俯到这个角度就可以了，不要往前，这就错了啊。应该小腿近乎垂直。好的，哪块肌肉带动杠铃？你就往上的时候，把它拉到你的上腹部，然后手肘打开，去夹你的这个位置。夹你的肩胛骨的这个位置是 OK 的，哎，抱歉，我们看一下啊，没必要俯身这么低吧？另外一个动作是没有必要的。来，桑珠 ，OK， 可以吗？好，我要给大家讲一下第2种杠铃划船的做法，是可以练到我们的背部的外侧，是另外一种做法，特别适合新手。想要尝试杠铃划船这个动作的，你可以用第2种做法。来，我们拿一下杠铃，下落到手臂伸直就可以了，下落到手臂伸直就可以了。好，来吸气，对，好，来我们俯身，第2种做法，先给大家演示一下，不要俯那么低。第2种做法，对，反手，对，3、2、1，走。对，发力是吐气。你们可以听到我讲话吗？可以听到我讲话吗？因为我现在如果能听到我讲话的小伙伴，你打一个1。对，我可以是吧？好，能听到就可以了。我继续给大家讲知识，好吧？我继续给大家讲知识。刚刚那个线断了一下。好，来，我面朝大家。有那个阿莎呀，说我只会第2种。阿莎呀，应该是女生对吧？应该是女生哈，女生适合第2种。因为对于腰背的压力没有那么大啊，比较好入手。好，我们可以将掌心朝前，对，掌心朝前，然后这个握距的话，大约是在口袋的2侧啊，没事，我们不管它们，我们看这里，好不好？掌心朝前。好，我们在这里呢，吸气，俯身向下，到最低处呢，我们这根杆子是在膝盖的前侧这个位置。好，侧面。对，侧面给大家看，吸气，对，看一下我们的重心是在足中脚底板的正下方，然后我们的小腿近乎垂直，俯身到最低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杆子在膝盖的前侧，不像刚刚俯的那么低，因为刚刚俯身太低的话，对于腰的压力就会很大。然后我们在这个位置呢，发力时将杆子贴住大腿，往肚脐方向去拉。贴住大腿往肚脐方向去拉，2种俯身的角度不同 ，OK， 好，头不要偏，对，你看啊，它是反手往上去拉，反手往上去拉，这种拉法的话，针对于整个背部发力会多一点。刚刚是练背的内侧，现在是背的外侧稍微多一点点。好，3、2、1，走，对，好，这个动作更加适合新手以及女生。相对来说会比较简单一点，但是呢，你也需要做一段时间那个坐姿划船之后，再过渡到这个动作之上，不然的话，你很容易拉的时候全身都在动。你给大家演示一下那个顶髋的拉法，对，你一定要学会了坐姿划船再拉这种，不然的话，你全身的关节都在动，然后你是每一下都在伸髋拉，然后就把力给卸掉了，你的屁股也在发力，腿也在发力，背部发力的感受就会更少一些 ，OK 吗？这个叫代偿。好，然后我们把第1种划船和第2种划船
是怎么做的，然后给大家演示一下它的区别是什么，好吗？俯身，第一种划船是宽距，俯身的角度会低一点，肩膀略比臀高，然后杠铃的轨迹接近于直上直下，发力时吐气，我们的手肘是打开的，主要针对于上背部。第二种划船呢，我们是反手握，窄距，俯身的角度没有那么低，杠铃的初始位在膝盖的前侧，拉的杠铃的轨迹是贴住大腿往肚脐的方向去走的，然后需要我们的手肘夹住，这个以背部的外侧为主，然后我们整个背部都有练到，所以我推荐我们的新手朋友练第二种，然后当你的核心更强了之后，你再过渡到第一种，好吗？我讲解清楚了吧？听懂的小伙伴打一个666，打在评论区。对，第一种要主动的后缩肩胛骨，并且呢，当我们在开肘时，你后缩肩胛骨也比较方便。那第二种的话，你不用过度的强调，要去后缩肩胛骨，你只需要让你的大臂从前往后，相对于你的躯干是从前往后走的就可以了，好吗？哎，你们太棒了，这么多朋友都有认真听，然后都有听懂，好吗 ？OK， 来，我们继续，给大家讲下面的动作。我们把这个杆子放下来。好，我们在做杠铃划船，包括硬拉这种屈髋动作的时候，会有一些朋友是觉得腰酸的或者是腰背挺不直的。你们有没有这种情况？它需要我们脊柱保持正常的生理曲度。来，侧面给大家看一下，正常的生理曲度就是你要有腰曲，你要有胸曲，你不能脊柱过深，或者是脊柱过度的弯着。这样的话，简单易懂的来讲，就是你脊柱变形了。你脊柱变形的话，你的周围的肌肉，你的腹肌，你的竖脊肌这里，你的背阔肌，它没有处于一个合适能发上力的状态，所以最后它保护不了你的关节。然后你长期用错误的方法去拉的话，很有可能导致你的腰肌劳损以及受伤。OK， 所以我想让我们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把动作做对。好，那这里我们拿一个 PVC 杆就可以了。你们在听课吗？接下来讲的这个内容和每一位朋友都息息相关。如果你做硬拉、做划船的时候你腰酸，说明你的核心没有收紧，而你的核心没有收紧的话，就长期会导致你的腰肌劳损。我不希望任何一个朋友关注了我们还你瞎练我不想看到这样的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俯身。那么出现腰酸的第一种情况呢，就是腰背挺不直。腰背挺不直呢，就是来屈髋的时候呢，当你俯身到一个角度的时候，你的脊柱没有办法维持一个中立位的姿势，你的腰是往上驼的。那这个时候大家一定要练的一个动作就是双手掌根支撑住膝盖，然后请你做一个 sexy 的动作，好吗？请你做一个 sexy 的动作，向上撅你的屁股，骚一点 sexy 但是呢，我们不要把屁股撅老高，然后让这里无限的向下，它是有一个标准的。这个标准呢，就是我将这个 PVC 杆放在它的身后，让它的后脑勺、上背部、尾巴骨3点连成一条直线，并且它的下腰这里呢有一个手掌的空间。如果说你的脊柱的柔韧性特别好，你可能会把屁股撅老高，然后让你的这个骨盆，我已经看到有朋友说了，骨盆前倾的幅度特别大，那它会让你的腰曲变得非常大，这个时候你的核心是很不稳定的。OK， 骨盆前倾太多，核心是很不稳定的，这个时候一定会腰酸。所以我们新手小白刚开始练的时候，第一，你要用掌根支撑住，能够让你的骨盆稍微往前倾一点点你做一个后倾，对，再后倾一点，这个叫骨盆后倾。OK， 我们再前倾一点点，漂亮。OK， 好，然后我们把这根杆子放在身后，对，背住了之后呢，我检验一下，连成一条直线，这里有一个空间就够了，不要再往前做前倾了，大可不必，会让你的腰酸。听懂的小伙伴打3个1，11111，打一个1111，打在评论区。好，来我们起身，
好，当我们维持了脊柱的中立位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在训练的时候增强你的腹部的气压，这个叫腹内压。什么意思呢？就像是我们开车上高速的时候，一定要检查汽车的胎压。如果你的汽车轮胎是扁的，你肯定不能去开很快的速度，对不对？那同理，如果我们腹部的压力是不足的，我们也不可能上很大的重量，所以我们要检查腹内压。什么叫腹内压？腹内压，你别，OK， 好，我重新讲一下这段啊。为什么要提升腹内压呢？因为腹内压它是核心稳定的前提。如果你想让你的核心这里是稳的，你想让你的腰不酸，你必须要把气吸到这个位置，并且始终在动作过程当中保持腹部的紧绷。这种感觉啊，始终腹部是保持紧绷的，因为它腹部紧绷了，它的核心它才能够稳呢。我推它的时候，它能稳呢。那当你俯身的时候，屈髋，对吧？它俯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它才能稳呢。然后它拿起比如说100斤的杠铃，对吧？50公斤的杠铃，它在训练的时候，它身体才能稳呢。它如果不稳的话，它自身自重都无法维持稳定，它怎么能对抗更大的重量呢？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建立好稳定的腹内压。对，就是稳定的身体构架。那个这位朋友是不是专业的教练啊？你说话，你已经说出了几个词儿，让我觉得很专业的，对吧？稳定的身体构架是这个意思。然后也会有朋友说腹内压怎么样增加？那今天我肯定要把这个给你讲透啊。OK， 好，来面朝大家，拿着棍儿，对，拿着棍儿，面朝大家，让大家看到你的嘴，对，看到你的嘴。好，我们在拿起杠铃的时候，这个杠铃的重力是往下走的嘛，它会拽着我们的手往下走。那其实这个时候你的核心的挑战并不是很大。然后我们需要，我看到男神了，谢谢，感谢大家支持啊！你把我的情绪给拉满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吸气，把气吸到胸腔和腹腔的位置。好，憋住这口气，好，屁股往后推。憋住这口气，憋住这口气，肚子是硬硬的状态。好，我们在这里往上拉的时候吐气，不要把气全部哈掉了，不要这样，一哈全没了，肚子就空了，而是要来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它是俯身在下面的，你们看不到他的嘴和他的肚子啊，我给你演示一下。你吐气的时候来吐一下。来，再来一次，吸气，对，吸气，把气吸到胸腔和腹腔的位置，然后吐气，知道吗？它吐气的时候，气是从牙缝中挤出去的，然后它的肚子时刻保持紧绷，它肚子里面的气往外撑，然后腹部的这一圈的肌肉往内顶，它就会形成了一个对抗。那这个时候我们的核心才能保持刚性，你才能对抗起更大的重量，这个时候腰就不会酸了。OK， 好，所以我总结一下，如果你做硬拉，包括做杠铃划船的时候你腰酸，第一点你需要练习的是，我们首先撑在膝盖的位置，然后练习骨盆的前后倾，你要学会控制你的骨盆，然后让你的脊柱保持中立位，第一点。第二点是我们在做动作的时候，需要你吸饱气之后俯身，始终保持核心的刚性，即使是在吐气的时候换气的时候，也依然是把气从牙缝中挤出去，肚子依然是保持硬的，好吗？ OK， 我讲完了这个点啊，接下来